现在时间早上9:37。今天是2024年1月18号，星期四。亚东院的列车即将抵达中岛动画载客。2月台列车。南港机场发的早上交班车231车次。31节2056在跑位。Transfer station for the Brown Line. 中校复兴往本澳线，请你搭中校复兴爱草区下次本车抵达中校复兴前往后回，非常红线延长上5号线，日向南港参考202车次207-208。车门即将关闭 ，Doors closing。车门随要关起来啊！车门就爱关咧。转乘中和新芦线，请在本站换车。中校新生 Station 中校新生中校新生 Transfer station for the Orange Line. 中校新生往中和新路线，请你本站换车。中校新生爱草中华新路线，请在本站换车。左侧开门。你行中校新镇电话今天可以转中和新路线，延长转电话新路线。就像那个南馆。本车那个变频器好像有异议。车门即将关闭 ，Doors closing。车门随要关起来啊！车门就爱关咧。
反正2056好像有那个变频器有异音。探索自发射神奇花家，今天是2024年1月18号星期四。今天跑南港机场发的展望交班的231的车。